是安怎啊？一个面拗嘟嘟，跟同这边考试退步足多。你看你的成绩单啊，阅读的成绩一向袂歹，是安怎即个退步？想嘛知影，伊就是爱耍啊。我前脚才出门，以后脚就偷走出去耍。 一天到唔就想要佚佗啊！你叫我莫管佮遐严，结果就是安尼。你莫因为伊偷走出去佚佗，你就认定伊是爱耍无用功。咱应该加用我时间，好好甲伊讲，了解伊成绩退步原因啊。咱即马工厂就遐无用啊，啊伊敢袂当体谅咱，家己较主动个，较主动个好啊。囡仔佫细汉，只好人教啦。 安尼你就好好教嘛。好啦，咱莫为着囡仔，第一无欢喜啊。对啦，食到这大汉啊，若无做啊，先教我。 爸爸怕你，妈妈就唔甘的。啊，不过你敢知影，爸爸伊怕你，伊的心足疼。我相信你嘛足疼，对吧？妈疼，心嘛疼。你予爸爸妈妈艰苦，我知你心嘛足艰苦的。以后你要做好你家己的本分。 好好读书，做好孝弟，做好模样。爸爸，我一定袂让妈妈失望的。爸爸，够早。 爸爸，是的啦，这摆月考考无好的原因，
是因为我无够认真。因为同学借我一套红仔册，我足着急要想要甲看完，所以毋则耽误着月考。这样，咱做人哦，就要有自我反省的能力，知影家己倒位做唔对，以后就袂用个过安尼，知影无？知。好啦，继续上课。以后你若是安尼无分轻重拍囡仔，我是会甲你见面哦。好，好，好，就算讲哦，因以后若是爬上天，我嘛卖甲因妈，卖甲因发，安尼好无？囡仔无听话，嘛爸无管啊。安尼到底是爱发还是卖发？卖想严格，拄好就好啊啦。什么叫做拄好就好？就歹准载嘞。歹准载嘛是爱载啦。啊是变哪载？我哪会知？你家己知，爱知就好。好啦好啦好啦，唔对啊唔对啊，我生气啊！唔对啊，啊到底是桥洞唔对，还是我唔对啊？讲来讲去，敢若拢是我的唔对安尼。你家己才豆豆想。牛曼，来，你看下哦，这拢是阮学一季的三不露啊。我当黄老板啊，都真歹势，都互你专工走去撮呢。哎呦，这应该的啦，请你故意来，你拢真照顾我的生理，唔免这么客气。来，你先看下哦。我跟你讲哦，这款哦，阮这料吼，我拢是用棉的做的吼，啊，这色啊拢无上新的，这较少年款呐，要穿起来嘛，看起来较有精神啊。啊，看这款，这款，你看，这款色哦，包围无，敢那我才有无，上新的，这料你看，绑起来袂歹吼。杨老板，来，我拢写好啊，你先看一下吼，红色的迄领衫3000领，吼，洋装2500领，啊，迄领长裤吼2800领。七十个一领裙3000领，那无问题，麻烦你签名。啊，咱黄老板，咱你预定到什么时阵哦？会当交货嘞？因为我这季的这个衫裤哦，也卖甲差不多啊。我是希望看会当后个月初无，会当交无安尼。后个月初是小可赶啦。啊，不过张老板，你这么器重我，给我这么大的生意做，我一定会想办法达成你的要求。无啦，啊，咱黄老板在业拜相，啊，你意向啊、信用嘛拢袂歹啦，所以我唔该当放心自己300-500万的生意啊来交你，啊，我嘛希望讲啊，咱会当来做这长期配合安尼。啊，这黄老板，较多拜托你者。黄老板，你免遮客气啦。会当接受你的委托，是我的荣幸。安尼无，我来开一个订金面啦。哎，来，多谢多谢，多谢多谢。爸，你讲的无唔对，教育真重要。若无学历，等于是无本钱。我咧想讲，阮即马工厂有趁钱啊，我著摕一寡钱出来去帮助伊。帮助啥？著帮助咱后壁乡迄寡想要读书，啊，毋过厝内无钱的囡仔。你有这个想法去帮助别人，迄是真好啦。啊，毋过你若有计划，毋通讲一站做一站嘛。我知。
从细汉，我就希望会当开一间家己的工厂。即马这个心愿达成啊，有淡薄仔能力，我希望将来会当尽我的力量去帮助社会上需要帮助的人。见我了，吃未？吃未啊！我来给陈先生。哎、欸，等下等下，来来来来来，坐。笑嗨嗨，这么欢喜啊！我有一件代志要跟你参详，你听了一定足欢喜的。什么代志啊？你敢袂记得顶边我回去有跟阿爸讲着，我想要帮助后壁向迄个无钱然后读书的囡仔。我会记得啊，你佮讲阿爸叫你好好规划。我今日咯，接到一笔大订单。我是想讲用这个利润来做奖学金的头一笔基金。好啊，我同意。这规矩哦，一嘴就答应。我足欢喜的，因为我安排这么善良，我当然赞成啊。是的，这一路行来，你拢对我来打拼，陪在我身躯边帮助我，无论我要做什么代志，你拢支持我，足感谢你的。咱找一天底看阿爸，跟阿爸讲这件代志，让伊欢喜一下。好啊。你以后我主管会加我。好啊，我就要的。好，我提到三工。嗯。就是你讲，你细汉的时阵，常常看到迄间工厂哦。对啊，迄是爸爸自细汉的心愿。你较早迄个时代哦，拢着食袂饱，厝嘛读袂起。啊，不过爸爸自细汉的日子，将来要开一间家己的工厂。爸爸，你着参像阮老师所讲的，自细汉就有立志。那呢，爸爸问你，你敢有立志将来要做啥物？有啊，我大汉以后要参像爸爸同款。原来你跟爸爸同款，想要开工厂哇？不是啦，我是想要跟爸爸同款，大汉了后做一个好爸爸。安尼哦，你都要跟爸爸同款，娶一个好太太，知影无？好。爸爸今日带恁经过这，就是要跟恁讲，不管恁将来日子要做啥，一定爱会记得心存善念，有能力就要去帮助别人，知影无？知，我知影。恁即马上重要的哦，就是甲书读好好。将来爸爸甲妈妈，不管恁是毋是做有成就的，啊，不过恁得做一个对社会有路用的人，亲像你爸爸同款。妈妈，我大汉了后要赚足侪钱的，等我若赚足侪钱了后，我就要参像爸爸同款，去帮助足侪人的。无一定要赚足侪钱的，才会当帮助人啊。伸一个手去共扶一个，也是互人一个鼓励。甲你有诶，甲需要人分享，你嘛是咧帮助人咯。爸爸细汉诶时阵哦，厝内是有够瘦诶，饭都毋知食会饱食未饱。啊，不过你阿公哦，伊嘛是毋甘看别人枵巴肚，迄就是心存善念。小妹啊，阿爸，过来过来，阿爸。现在你提这番钱去让福伯甲财长因吃。阿爸，咱家己拢吃无够，是安怎给因啊？啊，我问你，财长因人今麦伫倒？死啊啦！啊，福伯身体安怎？袂惊。你敢知影我叫你提这番钱给因吃是啥物意思？哦，阿爸，我知影你的意思，是咱身体够好好，够有通吃。啊，佫有几个人头做，啊，不过因拢无，若是家只番薯请互因食，伊至少会当活落来。好啦，你知影吼？知，阿爸，敢要摕一寡番薯好，互因食？好啦，
人生短短几十年啦。我虽然无啥读册，啊，不过做人的道理我知道啦。你莫讲计较你的我的，咱若家己有能力，就分一寡予人，嘛无算啥，知影无？知，阿爸，你讲话，我拢记在心肝内。好啦，哎，我是进来。好。呀，他睡你的哦。好。阿爸。阿爸，恁回来。嗯，阿爸，你吃饱未？也未啦，恁老母透早就去市场买菜，阮就是等你回来煮好食给阮吃呢。好，那你今日看我表现。我一定煮好吃，阿爸教阿母吃。阿母要菜回来未？也未啦，你知影恁阿母，你外敖说的呢。可能是知影我要回来，加传一挂菜啦。我先来做搞菜状看看咧。好啦。你遐囡仔咧，你无回来？啊，回来床脚都爱佚佗啊。刚才经过阿水伯因家，我要把奶昔回来给阿公阿妈吃。恁两个阿母，把这点因啊教了真好。主要恁有做好无用。我甲恁阿母两个拢老啊，看到恁家兄弟姐妹，拢免阮烦恼，还阁真友好。我这世人实在真难为。阿爸。这拢是你的功劳呢，若不是你把我教了好，我是要怎教遐个囡仔？做人的老爸以后，我搁较会当体会阿爸你的心情。大家是大人教囝骂囝，不是为着囝好。对啦，阿爸，你一定要吃到百二岁，让伊一直甲你友好，好不？好啦，好啦。回来啊，嗯，阿公，嗯，阮班足侪奶昔，等来给你甲阿妈吃哦，足甜足好吃哦。好，我去看卖，去看卖，去看卖，去看卖哦，来。嗯，有影足甜的呢，嗯，摕给爸爸吃，嗯，爱记得给阿妈跟妈妈吃哦，来，阿你也吃起来，来，坐下，啊，来来来。哦，这边也这边，哈，嗯，啊，阿玲拢足乖哈，来，阿你别吃吃，来，公仔，哦，来来来来来来，来，你不爱吃，我爱吃哈，啊，哥哥吃，来。拼灶卡，连要拼内面，啊！规间厝你拼到清气溜溜，连迄狗都唔敢走。无啦，阿母，这是我应该做的啦。我顶多还感谢你，让我有机会当友好恁，加当练身体哦。恁哦，恁安尼无在厝内，啊，我就思念恁的。啊，我若一转来，啊，我阁唔敢恁喊你休困，啊，来阁做东做西，莫忝啦，就休困一下啦。嗯，阿母，你敢知影？身躯边有长辈伫个，会当甲因照顾，是偌尔济人想要求拢求袂来福气。亲像我，想要诱惑我的许多人，拢无机会啊。秀慧啊，阿爹阿母的心肝内吼，你唔单单是我的心肝。我知影啦，阿母你把我当作亲像是家己查某囝同款疼。
好啦，师傅，好，来了，坐坐呀，坐坐呀。阿爸，你敢会记得我顶面转来，咱有讲到要提钱帮助迄个无钱通读书的囡仔？对啊，你计划安怎？我是想讲哦，我逐个月寄固定的钱在银行，等若数目有够，咱就成立一个教育基金。什么叫做教育基金？就是讲把这些钱哦欠在银行，啊开放给一寡有需要的人去申请。我是想讲，给咱后壁乡迄个想要读书，啊不过厝内较省钱的囡仔优先。哦，你有这个想法真好啦，会当想到别人帮助别人，比以后我活得更加欢喜。阿爸，这拢是你甲阮教。哪有啦？细汉时阵，你就甲阮讲，人生在世，短短几十年，免得分你的我的。若有能力哦，就要去帮助别人。对啦，对啦。米粉炒好了呢，要吃炒米粉哦，哈、啊！爱记洗手哦，洗手啊你！妈妈，妈妈，你巴肚还是不是？哦，还要炒一下去洗手。小秋，康哎，甲爸爸出来者，来，阿爸有话要甲你讲。阿爸好，我即摆有话要先甲小秋讲者，你先吃，好。来，来是安怎？无代志啦。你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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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手甲戴好哦，我当啊，爸爸妈妈拄只有食无？啊是谁叫你食的？那是阿妈疼恁，啊，不过你嘛是爱等许大人先食，你才会遐食，知影无？这叫做尊重长辈。爸爸平常时是安怎甲你教？你手甲戴好哦，咁戴好。哎呀，手也是我害的啊！啊，你叫什么名？你来啦？现在怕你嫁孙啦，我这阿哥跟你这阿妈要怎吵会落手啦？阿爸母，你免担心啦，心平只是家己看起尔，咱去食饭啦。你踮边只给我发起哦，莫乱走，徛好。月玲来，妈妈给你吃哦，来，啊，阿爸母无代志啦，恁紧食饭啦。宝宝，进来。阿爸母，歹势啦，我恁等。啊，恁来无先食？啊，恁来咧食饭时间咧教囡仔啦，啊，你若要教，你无等伊食饱才教。阿母，教囡仔都要即时啊。对啦，阿母，囡仔袂用生的啦。伊若做唔着代志哦，都爱互伊知影原因。啊，先别甲伊发惊一下，不要紧啦。啊，恁人阿母拢讲同款话，啊，我这孙无足可怜的。阿妈，你即马才知影，阮有偌可怜呢。真的哦。啊，等着机会就要甲我讲妈道哦。我问你，爸爸妈妈教育你是为着啥？是为着阮好。对。乖了。好了，吃饭了，吃饭了。来来。你先吃，来。想不到你教囡仔方式也这么严。我的方式教阿爸，比起来那是小儿科尔。我细汉时阵啊，做唔到代志，阿爸就叫冰打直接讲的。有听到？啊，不过我拢知影啦，阿爸安尼甲我管教。
是为了让阮知影上进。即卖时代无同啊，教育囡仔的方式也无同款啊。囡仔知影唔对，就好啊，莫甲伊活徛遐久啦。好啦。那你我不要叫个叫你个食饭。阿母，我来叫他下啦。好啦。食饭啦，我来叫你。小秋，爸爸拄才甲你讲的话，你敢听有？嗯，爸爸要甲你教的是尊重师大，也有礼貌，还佫有基本的规矩，安尼知无？知。知影吼，好啦，莫佫哭啊啦。妈都要吼，咱来食饭好不？好嘛，行，跟妈妈来，进来，来，不要紧啦。爸，咱猜代志无灵完，我带你甲阿母来台南转山。恁住惯势啊，阮去你无方便啦。那有啥物无方便？何时大人来厝内住，本来就是应该的。阿爸，即摆台南街啊，足热闹的，你也来，我带恁去行行看看。都市人多，啊车嘛多，啊你是啊，你拢去上班的上班，啊读书的读书，啊我甲恁母啊，规工咧厝的。啊，咁好？袂啦，恁若来哦，我会安排时间陪恁啦。啊，遐个孙仔嘛常常咧讲，哪会招阿公阿妈来厝内住？恁免烦恼啦，我甲恁母啊，身体够勇勇的啊，这嘛较安全，惯习啊啦。你敢知影？恁母啊，暗时啊，听无迄长脚声哦，伊是困袂去的咧。讲嘛是有理。那不是在做生意哦，我嘛是较介意带咧装卡。虽然即卖田唔免我先咧做，不过有闲时，我嘛想要落来田咧打打的。惯习啊，放袂落啊。爸，吃茶啊！爸，有一句话我一直想要跟你讲，你千万唔通想讲，阮细汉时你安尼甲阮拍，阮会捡阮。即摆我颠倒都爱多谢你，因为你安尼甲阮教育，阮才无误派。每一个饲大人教育家己的囡仔方法拢无相款，其实生活拢同款。拢要因学好，你无亲像我安尼拍囡仔，啊，不过你教育你的三个囡仔，拢足乖、足巧、足有礼貌的，我是足安慰的。笑啥？无啊，你今日足水。小月，今日天气袂歹啊。是啊，我希望你逐天会当陪我买菜。安怎讲？因为你会当帮我赶。无啦，你提啥物物件，我嘛替你赶。好啊，那安尼今日互你煮。
那有啥问题？大刚做给你吃嘛，无问题啊。你看，还是阿鱼仔跳起来，就大只。到。等下。无看到啦。姓票，是啊，俺俩在家。陈文全，你哪会吃？吃久无看嘞？可是真久无看，唔才来互你看看啊！以免你袂记我这朋友啊。那有可能啊？咱两个厝摆摊也都熟识啊，是较罕咧联络尔，那有可能甲你袂记？你哪会知阮在家？我常常去挂回一间公司的头家打工的啦。伊讲吼，恁即摆家己开工厂做衫，做啊真成功的，而且吼设计款体吼真好卖呢。所以介绍我吼，以后来带恁挂衫啦。那有啥问题，欢迎啊！足久无看，中昼来阮遐食饭啦。安尼也好意思。唔免客气。多谢啦。来来来。文全啊，来来来。好。我跟你讲哦，这拢是阮这期的女装，啊，顶冠一摆哦，这几款卖了拢袂歹呢。加吼，这个月款式吼，你也加准备几套啊？啊 ，size 爱坐哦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无问题啦。喂，你先坐，你先坐。好。来，啉水，啉水。哎，好，等下。新平，你总无简单呢，即摆是大头家啊哦。文全。啊，咱同款拢是摆摊啊出来的，起码生活是过了较好啦。啊，不过要叫大头家，还佫差足远的啦。顶多是你，我看你最近袂歹哦。啊，台南高雄两边咧走，足无用的吼。我最近吼，两个关系安尼走吼，主要是因为吼，迄募款呐。募款？是啊，我来讲哦，我最近认识一个袂歹的团体呢，因募款吼，招会员。招会员募款，听起来怪怪呢。文全，你都较细腻的。没啦，我摆摊吼十几年啊，看过人八八款，袂去用骗啦。阮迄个团体吼，真正迄部款做善事呢。那真正有咧做善事是袂歹啦，啊，不过那不是真的咧。阮是吼，逐个月吼，大家会员吼，一刷钱吼，大家合起来，一方面做救人救助，一方面吼去帮助遐散车的人啦。照你安尼讲，阮个钱交予团体，才有团体去发，啊，迄款真正有需要的人，敢摕到帮助？我看哦，若真正有迄个困苦的人，我家己提钱出来帮助因，安尼嘛较实在。上无我嘛有看到伊收我的钱。唔是安尼啦，我详细讲给你听吼，你给了解啦。好啦好啦，文全，你看过有啥物爱的衫啦？你来紧来紧紧的啦。你大大看啦，吼。哦好，我看卖。新平，你看今天安怎？今天袂歹啊。足侪少年查某囡仔喜欢呢，你考虑者。哦，好，我要五十领。好啊，好啊。姓平，我甲你讲啦，阮个团体吼，毋是骗人个啦。好啦，我先甲单开开个，等下留我食饭哦。袂用个啦，我还阁有代志吼，我等下要赶转去啦。是啥物代志才着急？咱老朋友遮久无见面啊，留下食饭开讲一下。袂用个啦。我约会迄生意加工的头家吼，拍麻将啦，为着生意吼，难免爱应酬配合一下啦。家己爱拍就爱拍，过来啊牵拖。好啦，我单写好啊，啊你踮遐签只名，明仔载我甲回送过去。哦，好啦。哎，歹势哦，我赶时间啦，我先走啦吼。好啦，好，顺行啦。歹势，歹势，谢谢啊。姓票，你来啊！小姐姐啊，哦，两米好啊。走了。老板。老师。祖翁啊，红中青发，祖翁三代，中家四代，哎，百一百三啊。哎呀，天天都在祖翁，我来要帮，你来帮帮。
拍摄吼，我朋友来，你稍等我一下，好。太紧了，你莫小顾我啦。庆平啊，拍摄啦，可以等很久。啊，你唔是转来拍个什么？啊，拍麻将就是安尼啊，坐落就爬袂起来。你定定安尼无眠无日的拍麻将，啊，昏过吃只重，对身体就无好个。啊，拍麻将吼，讲是三不五时应酬者啦。是相公做生意都要安尼用健康来应酬，我劝你哦，麻将还是较卖拍，昏吃较少，啊不是啊，昏上好是卖吃啦。哦，你是来做搞念的呢，敢那阮母啊？念你是把你当作好朋友。你不是拢在讲你咧无用无款？我看你是咧无用拍麻将。我拍麻将归拍麻将，无款归无款，两回事啦。两回事是你家己咧讲的。你若是有人知影你常常咧拍麻将哦，我都唔信人要让你无款。哎，我无款吼，是咧做善事呢。啊，拍麻将是生理应酬，你唔通把它当作教导呢。我吼，就是感觉你是一个吼愿意发心做善事的人，唔想把这件代志报予你知，就是希望你家己吧。等你若以后无拍麻将，再甲我讲啦。哦，好啦，我就去提汇款予你啦。你等我一下。三转较紧个啊，阿拢咧等你啊，输在叫咧输啊，你无较紧个。老闆娘，來啦，我給你倒三缸。不用啦，我都還好啊。你吃粉喔？哪有？又說沒，明明整身睡全粉味。我跟你說喔，吃粉對身體不好。你現在好的沒好，學一些壞習慣回來。我真的沒好，可能是剛才去文泉那裡收匯款的時候，他們剛好在打麻將，啊，都有吃粉。无就好啦，你甲文泉嘛是好朋友，有机会恁甲伊劝，叫伊要去食粉啊啦。我常常有咧甲劝，都毋知伊听入去也听袂入去。啊，佫有啊，伊最爱拍麻将的，安尼佫讲要甲我募款。募款？募款要做啥？就讲一个咧做善事的团体咧招会员啦，讲逐个月哦寄一寡钱互伊，伊就会去帮助迄个散食的人。帮助散食的人哦，听起来真好呢，答应伊啊。我哪有可能遐尼凊彩就答应？啊，毋是讲要做好事帮助人，答应哪有紧？咱实在文传嘛真久啊，伊人是袂歹啦，就是有一寡歹习惯。但是甲钱交予伊，我哪会知影伊是毋是真正甲钱摕去帮助人？凡事教书，煞甲钱贴落去赔。啊，不过你甲文传遮尼久的好朋友啊，伊敢会呢？较谨慎的总是好啊。咱若要捐钱哦，就是希望会当帮助真正有需要的人。伊若是摕去拍麻将，安尼咱毋就颠倒害着伊。对吼，我拢无考虑到这点，还是你想得较周到。我是想讲哦，加观察一阵嘛，等真正了解啊，才来决定。我今日休息了，好。好啊。来啦，我来啦。一档的，好，好，好。这条街做头家的，对啊，人足多。嗯。阮专踮伊遮摆摊，生意应该袂歹哦。嗯。你看，人家在卖女装，袂歹看呢。多谢啦，我下礼拜进一寡新的形体，啊，过来看看。真的，真的。哦，真的是哦。哦，好。啊，当然啦，啊，你好。哦，好，谢谢。看卖哦。
陆总哦，雄心的陆总哦。坤转。信票，说啊，啊你也来高雄？我去吃朋友的喜酒，知影你伫这专工来看你啦。坤转，生意袂歹哦。这拢是本地好气啦，特别吼去你遐挂的衫吼，人家看拢真介意呢，去打买啊。那是因为你搞做生意，或是我人客拢常来找你交关啊。啊，信票，我台讲过几啊遍啦，啊，家己会员的代志，你考虑安怎？最近较无闲啦，也未考虑好，明天再去讲。唔通去考虑啊啦，啊，你唔是打讲你想要做好代志，啊，便便一个机会啊，只要有心吼，佮较无闲吼，嘛爱霸出时间来做啦。讲到敢若真诶，你唔是常常浪费时间咧拍麻雀？我甲你讲哦，你若是有法度甲麻雀改掉，我一定随和你答复。哦，我唔是同你讲过，这是两回事啊。文全，你无款的钱是拢摕予啥物人？花莲的一位师傅啦。一位师傅，那安尼是迄位师傅要甲钱摕去啊？是啊，阮师傅吼，伊做自闭的，才无款的钱吼，不但是要救这三车，而且还要去病院。去病院哦，无简单嘞，遐足侪钱。所以我唔介意伫咧找会员募款啊。只要大家付出一点啊心意，加困难的代志，嘛有希望成功。那呢，恁刚做这样，你无看？是啊，我看吼，安尼啦，恁阿婆吼嘛斗阵来加入啦。我看不只是来做会员，上好是吼斗阵来募款啦。我是希望吼人愈侪愈好啦。听起来袂歹呢。是啊，你嘛感觉安尼袂歹对无？安尼就对啊啦，信票。脸色好干，那尴尬呢？啊，买个科鲁啊啦！我看我也是个想法，咪再去讲啊。好啦，咪等你回应吼，还去讲啊。信片，我甲文全拄则讲，迄团体应该是袂歹。啊，无伊袂遮尔认真，三番两次一直甲你讲，而且募款是要予一个出家的师傅，应该是袂骗人啊。我本来就无拍算要拒绝伊啊。那恁拄则哪会无答应伊？我是真正要做善事的，啊，不过文全伊遮尔爱拍麻雀，而且人佛教明明都有讲袂用个杀生，啊，伊佫最爱钓鱼的，实在予人足袂放心嘛。我即摆是咧考验伊，我想要佫观察一阵。你做代志拢是遮尔认真啊。那呢，你打算观察偌久？我相信，若有机会做善事，你一定比文全搁较着急，希望赶紧参悟。对啊，我即马是真心希望文全会当把即个歹习惯拢改掉。等伊改掉了，毋若是叫我家己回完，我可以找搁较侪个人做伙来做善事。这个陆总特别留给你的，销路袂歹，你袂看卖？啊，多谢啦！你的眼光吼特懂啊。讲实在吼，足感谢你的啦。自从我来这挂会吼，你拢打紧哦，好好，我变啊足轻松的呢。啊对啊，偌济钱算看卖？不要紧啦，后礼拜我要去高雄，才顺续甲你收。安尼嘛好啦，啊唔过吼，你来进前一天吼，爱得敲电话打讲一下哦，啊无吼，我今日白走一撮。啊，你唔是咧摆摊，就是咧厝诶，我哪有可能找你袂着？啊，即马无同款啊啦，我即马足无闲诶，就算无摆摊吼，嘛真少伫咧厝啦。过来拍麻雀吼？唔是啦，我无闲无款诶代志啊，佮我顶面甲你讲诶，啊，你考虑安怎？有决定啊无？好啦好啦，有咧考虑也未决定。哦，我特别来甲你讲吼，你个笑头笑面打讲，好啦好啦，啊，结果吼嘛是同款无决定。谁叫你遐个跋筊，规天咧拍牌？信票啊，你安尼讲吼，就去冤枉我啦。我甲你讲过吼，迄是为着做生意啦。唔只会背遐生意工，就会头家吼，伫摆桌啊吼交杯，迄是应酬，唔是跋筊啦。唔是跋筊，啊，输赢爱算计无？当然嘛爱啊，啊无哪有趣味？啊，唔过吼，阮拢跋足细，输赢无济啦。迄就是跋筊，我问你。咱两个咧生理上是不是有往来？有啊。啊，你奈拢要跟我应酬？啊，这啊，你也无拍麻雀啊，
就对咩？相公做生意一定爱应酬，一定爱拍麻将的。而且我嘛甲你讲过，安尼无眠无日在遐拍麻将，对健康实在无好。你无为你家己想，你嘛爱替你的某囝好好保重身体。呵呵呵，我讲袂赢你。好，你等咧看，我的打麻将吼改掉，而且我要同你讲哦，你若一工无加入阮功德会哦，我个一工无放弃。这么坚持哦？那是当然的咯。我有感觉吼，你是一个愿意发心吼做善事，也是阮功德会需要的人。我来讲啊，人生短短几啊十年，千万唔通浪费时间吼，当遐丢毒啦。好啦好啦。好，卖大家拢讲好啊好啊，你吼考虑较紧嘞，决定较紧嘞，我等你好消息。好啦，我若是真正要决定哦，就算讲三更半暝，我嘛是肯靠你。我跟你讲，你若有想要加入吼，就算你半暝打岔精神吼，我嘛足欢喜的啦。好啦好啦，啊，唔是要紧，等于无用啊，一直讲。好啦好啦好啦，我先来去哦。好啦，好，再打电话给你啊。好，好，先走。Thank you.